克雷不愧为本赛季最强的生存大佬，当别的选手还在靠野菜浆果充饥时，他却在考虑如何捕获第二头黑尾鹿。为了更好的接近鹿群，他打算用鹿头来做一顶帽子。据说这种狩猎方式有着上千年的历史，主要功能就是安抚动物，从而接近它们。将鹿皮处理好后，塞入一些苔藓，这样一个酷似小毛驴的玩偶便大功告成。不得不说，这手工活确实不错，就是不知道灰熊看到了会不会眼馋。生存挑战进行到第26天，目前场上还剩5位参赛者。比克用昨天剩下的鱼汤煮了一锅折耳根，虽然味道不咋地，但总比喝凉白开要强。吃完早餐，他打算给庇护所装个防盗门，利用原木拼凑出主体框架，接着在上面铺上一层云杉树枝，完事后再连接一根绳子到屋内，一个半自动式的防盗门便算大功告成。有了防风保暖的大门，自然少不了一个取暖的壁炉。从湖边捡来一些没人要的石头，回到营地便马不停蹄地开始了忙碌。有了粘土的加持，他的壁炉可谓是建得有模有样。比克迫不及待的就要试验一番，不得不说这排烟效果还真不错。画面来到罗斯这边，此时的他正在用捡来的瓶子制作果皮，往里面加上一些蔷薇果和蔓越莓，然后充分摇晃均匀，来上一口，好家伙，这味道简直是盖了帽了。此时要是再来盘花生米就完美了。喝完果皮，他又来到附近布置陷阱。为了增加成功率，他在山坡上一口气布置了10几个套索。然而正当他准备返回营地时，途中竟意外发现了一个捕兽夹，看这大小应该是用来对付灰熊的。有了这件上古时期遗留下来的神器，好好利用一下，说不定会有意外的惊喜。时间很快来到第28天，早上醒来的罗斯本打算出门排个响，不料刚走到湖边，他就发现了一头灰熊。眼看对方马上就要离开，他赶忙朝着对方大喊一声：“你过来呀！”灰熊听到声响后，立马就朝他走了过来，这可把罗斯给吓坏了，赶忙掏出喇叭进行驱赶。眼看这种办法无济于事，情急之下他又掏出了驱熊炮。一声巨响过后，灰熊这才逃之夭夭。但此时的罗斯早已被吓得魂飞魄散，边哭边犹豫要不要打电话直接退赛。确定灰熊离开后，情绪才逐渐稳定下来。回到营地，给自己灌了几碗心灵鸡汤，最终还是决定继续坚持下去。画面来到科尔特这边，此时的他正在疯狂的囤积蘑菇，因为根据当地的渔业法规，参赛者必须在45天后才能布置刺网。所以他打算在入冬前准备好足够多的食物，短短几天的时间就已经采集了20多斤新鲜蘑菇。为了更好的保存这些来之不易的食物，他还特意用铁丝把它们串起来做了风干处理。而随着一场暴风雪的降临，科尔特的庇护所也逐渐被积雪所覆盖。隔天醒来的他赶紧对屋顶做了加厚处理，接着又在墙壁和门框上铺上一层云杉树枝，这下再也不用担心庇护所漏风了，解决了住所的问题。科尔特又马不停蹄地划着小船去检查捕鱼笼，然而等他抵达目的地，拉起来一看，里面除了空气连半根鱼毛都没有。抱着贼不走空的想法，他又来到深水区开始尝试钓鱼。没想到今天的运气还真不赖，刚抛下去还没2分钟，就有条2两半的湖鳟上了钩。趁着下方此时鱼群聚集，科尔特赶忙抛下了第2杆，不出意外的再次成功收获一条红鳟鱼。然而由于比赛的限制，选手每天钓上来的鱼最多不能超过2条，所以运气爆棚的科尔特只能就此收手。不过这2条鱼也足够自己饱餐一顿。时间转眼来到第30天，特蕾莎前妻也曾尝试过钓鱼，只是她的钓技实在不咋地，忙活了好几天也没看到一条鱼。无奈之下，她只好靠着野菜浆果充饥。然而附近的浆果已经被她吃了个精光，为了能填饱肚子，她不得不远离营地寻找新的食材，而这种树根便是个不错的选择。特蕾莎一口气挖了一麻袋，然而当她挖完想要返回营地时，却突然发现自己怎么都找不到回去的路，这可把她给吓坏了。调整好了心态，她打算朝着太奶所在的西方一直走到黑。幸运的是，没过多久她就来到了湖边。等回到营地，特蕾莎火速清点了下今天的收获，除了一大堆蔓越莓和一些蔷薇果，她还采集了一些野菜和折耳根。虽然看起来相当卡哇伊，但这些显然还不够她出门所消耗的能量。于是隔天清晨，她又用木棍做了个小型木筏，在上面绑上鱼钩后推至湖中央，这样便得到一个简易的自动钓鱼装置。然而冰冷刺骨的湖水很快便冻得她瑟瑟发抖。等到布置好陷阱，特蕾莎直接返回营地，化身成为考古专家。但即使这样，也依旧阻挡不了她下降的体温，直到夜幕降临才逐渐恢复正常。但腿上却是出现了大面积的低温烫伤，看来这种办法下次不能再使用了。画面来到罗斯这边，早上起床后，他打算去检查下之前布置的套索陷阱，没想到第一个陷阱就收获了一只大白兔。罗斯见状顿时喜出望外，要知道这可是本赛季的第1只兔子。刚回到营地，他便迫不及待地开始烹饪大餐。短短半小时后，美味便已出炉。随着一颗热气腾腾的兔球下肚，罗斯瞬间感到一股牛肉味直窜脑门，想必其中蕴含的蛋白质指定已经超标。时间来到第32天，克雷像往常一样准备出门检查储备粮。
然而营地附近出现的灰熊脚印让他顿感不妙，于是赶忙查看起自己的烟熏房。好在他制作的储物箱比较结实，里面的鹿肉并没有被灰熊偷走。但为了保险起见，克雷还是决定做个预警装置，将随身携带的驱熊喇叭固定在树上，然后在底下做个导线环，接着把绳索的一端连接上触发装置，最后再用绳索将整个烟熏房给围起来。倘若有灰熊触碰到绳索，警报响起后，自己肯定能第一时间赶来，解决了储备粮的危机。接下来又到了干饭的时间了。虽然他现在还有着几十斤的鹿肉，但在这种残酷的环境下，他必须提前规划好每天的进食量，否则很有可能坚持不到最后。然而光靠吃鹿肉的话，很难维持自己的体重。于是克雷又打起了狐狸也鳟鱼的主意，带上自制的路亚钓竿和抄网来到湖边。克雷信心满满的抛下了第一竿，然而站在湖边足足钓了2个多小时，最后却连半根鱼毛都没见到。看来今天只能吃点鹿肉干将就一下了。眼看比赛已经逐渐进入白热化阶段，面对诸多的规则限制，场上剩余的5位选手又该如何应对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